前段时间，互联网上流传几段旧访谈，其中吴京提到祖上为满洲旗分，甚至是多尔衮的那一支。虽然他自称的旗号在整黄和整白之间摇摆，叙事的过程中也有多处与历史矛盾，还给出了错误的八旗排序，但他坚称自己是真正的八旗子弟。当然，这也无可厚非，毕竟时间久远，又经过了特殊年代，家族记忆的传承过程中出现了错误也是正常的。但要我来说的话，别说是在当代了，即使是重生到了大清朝，八旗子弟这些名义上军政合一制度下的贵族，多半真实的社会阶级也是很低的，比平民百姓还要穷，才是八旗子弟们真正的日常。今天我们来聊聊这些故事，这里是花散里，喜欢这样的内容，别忘了先点赞订阅哟。公众对于八旗的固有印象应该有相反的两种，一种是八旗铁骑摧枯拉朽的战场传奇，另一种则是晚清政府都不好意思拿出来用的六鸟纨绔。要把这两种形象拼在一起，得从源头说起。八旗起于女真人的狩猎与作战组织，以牛录为基本单位，牛录额征统300人，5牛录乘以甲拉，再往上成为固山，以旗帜指挥，这样便于围猎与会战的统一调度。之后努尔哈赤在万历21年整编，万历43年定八旗制度，分为黄白红蓝4色，加上镶黄镶白镶红镶蓝，战时皆兵，平时皆民，世代传承。上三旗由皇帝亲统，可以理解为帝国敬畏，也代表了最高的政治信任。其实这在少数民族入主中原的政权中是古老常见的制度，毕竟你以少统治多嘛，必须要尽可能的提升少这一部分的武力值。北魏的鲜卑族、金朝的女真、元朝的蒙古族内部都有类似的框架，历史上把这种制度统称为士兵制度，世世代代为兵嘛。而后清朝的扩张成果斐然，也吸纳了众多的人口与族群，蒙古族与汉人也相继加入了八旗体系，形成了满蒙汉三大旗分，加起来人数有大几十万，接近100万。这么多人又有世代传承的独特生活方式，事实上就是一个新的独立阶级了。刚开始到处都要用军队，这些八旗自然会被重视，拥有各种特权和政策倾斜。比如曹雪芹的家族就是汉八旗，可见八旗子弟在清朝初年是多么富贵的一群人。然后康雍前3代明君在位的时间还很长，先后平定了三藩、噶尔丹与西北诸部，大清帝国就进入了持久和平的年代。八旗的强是靠常年实战、稳定供养、明确身份的闭环来维持的。现在不对外打仗，自然军队里面的实际情况就很难检验。训练滑不滑坡，那全看执行人员，甚至军费的实际落实都会被慢慢稀释。其实后来也没有人在意了。就像之前的视频中，大本营官员评价大本营的决策层，说身为军人却追求穿着体面和明哲保身。清中期的八旗也是，将领不会拉弓不会骑马，那都不算什么大事。乾隆检阅骑兵时就已经出现了射箭箭须发，尺码人最低的窘相了。其实就是八旗的人太多了。鸦片战争时，大清号称80万军队，虽然不全是旗人，但你想想鸦片战争之前，清朝去哪里用得上这80万军队？理所当然的，这里面已经被分成了真正的军队和继承自传统的军队，本质上就是军队缩编了。那么那些其实已经被下岗，但是又不允许离岗的八旗子弟，生活就很辛苦了。然而这种八旗才是大部分，毕竟大清也不是什么冤大头。鸦片战争那时，清朝1年的财政收入才堪堪2-3千万两，其实中央并不富裕，根本不想养一群闲人。虽然顺治时向八旗承诺了铁杆庄稼，但那指的是体制内有编制的八旗，只是那时旗丁的数量和清廷对他们的需求大体是可持续的。但是乾隆以后就开始财政填不满八旗的人头数了，那时八旗子弟的人口持续增多，但是清廷提供的兵差编制基本冻结，有20万汉旗被出旗为民，他们还算因祸得福了。这时开始的八旗子弟们，你要是混进了编制，补上兵缺了，大家可以跟你吹水你的祖辈多么丰功伟绩，多么骁勇善战。混不进编制的旗民，那谁理你啊？就是个没有实际背景的社会闲散人员而已嘛。那时即使有大批人被撤销了旗籍，也依然还有大量闲散旗丁拿不到军饷与差事，转而依赖旗地、庄田与各类补贴为生。因为清朝对八旗还有一些微小的限制，规定了旗人不得自谋生路，尤其是不得经商啊，军队一律不得经商，是得不是得呀？如果说还有什么限制，那就是旗人不得自降为佃户，只允许通过朝廷安排的生计过活，所以才给他们准备了旗地嘛。刚开始又有旗地，又有铁杆庄稼，又有社会地位，大家不容易发现问题。但是后来旗地贪腐严重，基本上要么是被
截留租给了佃户，要么直接就被卖了，根本没有到规定的旗人手里。而且因为清朝摊丁入亩，所以一旦旗地被侵蚀，租佃关系异化，八旗子弟的贫困就会外溢。清史稿中写王公宗室与各旗官兵分得官田庄地的配给时，也明确地写下了事虽丁增不加，丁减不退，所以旗地少了就是少了。加上丁口暴增，普通旗人的人均占有土地被稀释到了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发现制度失灵之后，清廷对此事的惯常态度也向来都是那没办法，制度不会改，生活你们得自己想办法，实在问题严重的时候再临时拨款。失去了旗地又没有混到编制的旗民，就会实际上成为社区中最底层的一群人。除了有个旗人这个名义上统治阶级的身份之外，现实利益可以说啥都没他的份。大量闲散旗丁无法正当经商，只能通过投亲、寄居、低价暗自转租旗地权利等等方式为生，连家庭纠纷也由此激化。旗地原本是旗人生计的兜底，事到如今，优待制度反而成了生活逼迫的借口。有编制的也没有好到哪儿去，从乾隆朝开始，旗人就宁愿去绿营当差，所谓辞兵就勇。因为旗营管得严，下面的人没有灰色收入，但是中上层又很黑，进去了就纯纯的被剥削阶级。绿营虽然名义上工资稍微低一点点，但是好歹有些社会潜规则可以捞点灰色收入，而且有些还有养廉营，而且旗人的身份在绿营升职加薪时还会被高看一眼，怎么着也是个中间实一阶级。你看历史教科书上出现的很多绿营部队的长官，反而都是旗人。反正绿营里也有了很多旗人，旗人们又去卷团练和地方武装，因为这些地方分肥和灰色收入机会更多，进旗营反而成了最后的编制选择。清朝还是多次下决心想要解决旗人生存困难的问题，比如嘉庆时期，财政端为了保根本，不断的对旗务拆东墙补西墙，又是拨盐课生息，又是抽离贴补，设想以固定收益来补旗饷，但是都杯水车薪。后来又为八旗新增兵、学生、住房等项所设的专款与拨给，但是财政根本承受不了，直接就变成了临时措施，反而明牌了常备经费无法供养旗人的生存开支，更是导致了八旗子弟们的社会地位跌到了不如平民百姓了。无论如何，问题没能解决，于是清廷只能多次像这样编列特殊预算。黄巢金世文续集中反复提到了八旗子弟生存困难，对于这种临时救济性质的拨款评价为进履息入还，岁岁迷金钱数百万两，仍极其难支。这个时候的旗人已经是要竞争才能得到普通人水平的生存机会了。从顺治到光绪200年间，有编制的旗人一个月的工资一直都是1两5钱，外加22斛米。到了清中期之后，这就跟城市平民几乎一样了，只能勉强糊口。以前旗人与州县民人的二元结构在经济与各个住房城市长期并存，后来旗人与平民的交往日常化、本地化，再后来旗籍与民籍的界限被生活压力一点点的磨淡。清朝最后一次支援旗民，其实已经是反过来承认旗民和其他平民平等了。也就是清末的旗民化政策，终于废除了对旗人的特殊待遇，改为政治、经济、法律身份与教育上旗人与平民相同。本身清政府推出旗民化政策的本意是因为财政压力，但是事到如今，和这么些特殊优待相比，旗民身份所对应的义务已经远远更大了。随着转租、典卖、人口稀释等，使得旗制多次失灵，到了晚清已经不得不回赎战犯，很多旗人特权已经名存实亡。但是旗人所受的限制并没有被完全废除，让旗人进入自由市场，反而是既省了财政，也给了这群在生存线上挣扎的统治阶级一条活路。其实到了清末有仗可打的时候，八旗还是迅速恢复了战斗力。比如鸦片战争中最激烈的镇江之战，清军的1500人就是八旗兵；太平天国战争中4000满八旗守南京，面对数十万太平天国军，也是血战，最后死到了只剩800人。还有很多清末战役中旗人的表现都不差，但是事到如今，绿营已经形同虚设了，恢复八旗传统没有意义，而且就算恢复了，也不适应新时代，最终清廷理智地选择了旗民化。总之，因为清朝很长一段时间都没仗可打，作为士兵的旗民也就渐渐的没钱可拿。清史编年总结时也直白地写下了兵不如勇。他们的大多数家庭都是在1、200年的时间宽度下，收入能不跌就不错了，更没有机会让财富和收入跟上经济发展的速度。大部分旗人无论是生活质量还是社会地位，都是连平民都不如。用旗人身份出来体现自己身份高贵，别说是在共和国里了，就算是回到满清去，那也是要被骂一句脑袋有病的。
恐怕齐人的祖宗都不关心什么整黄旗还是整白旗了，而是关心拖欠了半年的饷银到底什么时候发，还发不发了。都看到这儿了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热推还有硬币啊！我们下期再见。以下是花生里乱编的野史。相传林则徐到南方钦差禁烟，担心洋人武装反扑，本来想要调动骑营，后来得知周边的骑营早已名存实亡，八旗子弟都住在断壁残垣的贫民区，甚至要多户人聚集在一起做饭来省钱。于是林则徐感叹道：“构里归家生事矣，骑营火狐必驱之。”但是因为身边的南方官员不习惯林的北方口音，此句后来就被误传为构里归家生事矣，骑营火狐必驱之。